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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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无上甚深微妙法。百千万劫难遭遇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我今见闻得受持。愿解如来真实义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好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请翻开《大圣妙法莲华经讲义》第716页，我们今天要讲五百弟子受记品第八，好，第八品了。我今天算一算我们的进度，我们的进度，如果顺利的话，应该会在明年三月。那整体会讲完，明年三月，那如果中间有什么情况，那就不一定，如果没有特别状况的话，应该会在三月到四月，能够我们这个课程，可以做个结束，就圆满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五百弟子受记品第八，五百弟子这个品呢，这个品用五百弟子来做这个名称，来立这个名，因为这个章节主要最主要就是在这个五百弟子的受记，当然这个章节不是只有五百弟子受记，它里面一开始是富罗那弥多罗尼子被受记，那么中间呢也有千二百罗汉也被受记，所以呢这个章节不是只有五百弟子，但是我们以这个名称来立这个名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一段这一段呢，这一段受记，它是我们《法华经》里面几段受记当中第三次的受记，它就是三周说法。上次我讲到第一周说法就在方便品，那个呢就是第一周的说法。那么这一周说法呢，上根器的声闻弟子，就是指舍利弗，他被受记。就是这个方便品之后，譬喻品之前的受记就是舍利弗。那么第二周说法就在讲整个譬喻品，那这个譬喻品是针对中根器的众生，那这一个譬喻品讲完以后，九位四位罗汉来受记，那这一个接下来呢，我们前面这化成玉品，就是在为剩下来的下根器的这个声闻弟子来做第三周的说法。那前面化成玉品讲完了，那佛陀在宣说完之后，再然后这个大众普遍大众都在下根器的声闻弟子，那么都一起被受记了，就在这一品。好，我们来看这个经文。尔时富罗那弥多罗尼子从佛闻是智慧方便，随意说法，又闻受诸大弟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记，复闻数世因缘之事，复闻诸佛有大自在神通之力，得未曾有心境踊跃，即从坐起，到于佛前头面立足，却住一面，
瞻仰尊严，目不沾舌。啊，这富罗那弥多罗尼子，这个在前面我们法华经经的弟子，在第一品的时候就介绍过。啊，富罗那呢，它这个是梵语，啊，这个翻译上叫做满，满出来的满。弥多罗呢，它也是梵语，那么它翻译出来是慈悲的慈。那弥多罗尼子，尼尼是女众哈，就是女众就是尼，啊，所以富罗那弥多罗这是这个满词是富罗那弥多罗尼子的母亲的名称，啊，所以他的母亲是叫富罗那弥多罗尼，啊，那这个他的小孩就叫富罗那弥多罗尼子啊，就加个子，所以他这是以母亲为名啊。所以他们印度人取名字哈，我从这个佛经里来看是完全没有章法的，啊，它是天南地北取，都什么都可能，啊，那个字的长短、内涵，啊，都是没有章法。那么我们中国人取名字就不一样了，啊，我们。这个汉地的名字取，它就有它的一个章法，啊，它一定都是四个字或啊两个字，或是啊不是一定都三个字，啊，不一样的是两个字、四个字，所以这个，而且很多的名字哈，它都是用有的是譬喻来看，啊，有的是啊就直接就是父亲或是母亲的名字，啊，所以他们对于这个。母亲，这个可见他对母亲的一种，他们母亲啊，对这个小孩子的这个拥有的心啊，啊，真的是蛮强的。我们来看这边，富罗那弥多罗尼子呢，啊，他这个这地方呢，他在这里来提，从佛这边来闻到智慧方便随意说法。啊，这是第一个，他先闻到、听闻到佛的智慧，啊，领解到佛的智慧，啊，然后领解到佛的方便所依说法，这个是听闻到佛的开权，这个权开权显实的权，啊，就知道佛陀的方便，啊，三圣的方便。那么再来呢，他又闻到受诸大弟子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记，听闻到许多的弟子被受记了，啊，就是那么因为之前他有提到我诸弟子其数五百皆当受记，前面呢，啊，前面他就会有提到这个，啊，所以呢他在这个听到这段话啊，他也心里也能够领受啊，领受这个舍利佛，还有其他，我们前面总共五个人被受记了，感受得到声闻受记成佛，开权显实，显出这个实，声闻最后一定也可成佛，啊，而显出这一佛圣的，啊，这个内涵，他能够领受得到，啊，再来呢，他又领受到。他过去生的因缘，就是复闻术士因缘之事，啊，他领受到这个化成玉品，佛陀讲这个化成玉品，化成玉品让他知道原来过去生中，我们都种下大圣之根器的因缘，啊，那么累生累劫来，啊，他跟善知识都共同的出生，又共同的学习，啊，那么现在。啊，他就领受这个术士因缘之事，啊，第四，他也领受到佛陀的神力的加持，这个神通威神力的加持，啊，因为这个佛陀他所有在讲这个《法华经》，以及过去所有佛在讲《法华经》，他都有许多的瑞相，放光。啊，六种震动等等的瑞相，啊，那
富罗那弥多的女子也领受到这个佛陀的这个各种啊威德啊，那这样子的领受，他感受到德位成有，所以心境踊跃啊，就希望他自己也能够被受记了啊。我们来看这个下面啊，而作四念，世尊甚奇特，所为稀有，随顺世间若干种性，以方便知见而为说法，拔出众生处处贪着，我等于佛功德言不能宣，虽佛世尊仍知我等身心本愿。啊，这一段呢，啊，世尊甚奇特，所谓稀有，啊，就是在赞叹佛呢，他三周说法的这个啊方便啊随顺世间的各种智慧，所以呢，他认为非常的稀有奇特，随顺世间的若干种性啊，那个得方便的来为大家讲法，拔出所有众生的各种内心深处的贪着啊，恶圣他贪着偏空的涅槃。那么佛呢，就把它，啊，把这个偏空的涅槃这个执着，也给它化掉，啊，知见这个知见也把它，啊，这种偏空涅槃的知见，啊，也给它，应开山，会山归一，啊，开权显实，那么这涅槃就化掉了，啊，那么这边。我等于佛功德言不能宣，这个我等呢，就是富罗那弥多的女子，它代表着所有下根器的所有众生啊，下根器的所有声闻弟子啊，声闻弟子啊，那么这些人呢啊，他与佛的功德言不能宣啊，我们没有办法去形容啊，唯佛能知啊，唯佛世尊能知我等身心本愿，只有佛能够知道每一个人他过去生的因缘，每一个人他现在的人呢，他怎么样子的啊去弘扬佛法，怎么样子的愿啊，内心怎么样子的来助佛宣化他的法，怎么样转法轮。每一个人的因缘，每一个人的智慧方便都不同，唯佛能知啊。这里有讲到这个本门跟机门啊，本跟机啊，啊，这个719页哈，倒数1、2、3、4、5，啊，若本若机有没有看到？啊，倒数第五行719页倒数第五行。这个本跟机，本门机门，本门就是指这个如果说佛的话，就是佛他过去累世生中度化众生，以及他的就是度化众生的各种啊各种因缘，就是他的本，他的本体啊。机呢，就是他今生今世如何化现啊，化现啊八相成道来度化众生的，这个叫做机门，今生的。所以本门呢，就是指他的本，过去生的啊。机呢，是指他现在生的。所以如果用在这个声闻弟子上的话，那么他的本呢，也就是他过去生的各种根器，他的学习的啊各种因缘啊，过去生的因缘。那么机门呢，就是他今生的视线啊。这个富罗那弥多罗尼子哈，在下根的声闻弟子当中，其实呢，他是视线的下根的声闻弟子，他是视线的。这个富罗那弥多尼子这一位比较不一样啊，他是专门来助佛宣扬，他本身呢已经是大菩萨了。啊，已经是大菩萨了，所以佛呢，在这次为他这个受记，啊，跟其他的受记，他是不一样的，啊，那这位大菩萨，他就等于是
以大菩萨的心啊，来跟声闻弟子在一块，所以他示现声闻相。所以后面他会讲到这富罗那弥多罗尼子啊，他特殊的地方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啊，这边翻过来。尔时，佛告诸比丘：“汝等见是富罗那弥多罗尼子否？”你啊，看到我眼前的这位富罗那尼子佛啊，弥多罗尼子，这个佛呢，他告诉所有的人啊，他意思是要先赞叹啊，准备要受记了。我常称其于说法人中最为第一啊，就是所有说法人当中，富罗那弥多罗尼子是说法第一。亦常叹其种种功德，精勤护持助宣佛法，能于四众四教立喜，具足解释佛之正法，而大劳役同犯恨者，自舍如来无能尽其言论之辩。啊，就是富罗那弥多罗尼子呢，他啊，佛陀说呢，啊，他是在他今生。他是说法人中最为第一，啊，就赞叹他今生机门呐，啊的种种功德，啊，他非常啊用心，精勤护持助宣，啊，他佛陀这本师释迦牟尼佛啊，啊今生的法，啊，能够在四众四教立喜，具足解释佛之正法，在四众四教立喜，啊。这个很重要，啊，这个就是等于是啊，佛这个我们菩萨的啊四摄法，啊，在四众四教立喜，又能够大劳役同犯恨者，啊，这个已经具足了这个布施、爱与力行同事，他的四摄法，菩萨四摄法第一个布施，啊，爱与呢就是赞叹的话。啊，赞叹对方，啊，适当的赞叹，啊，赞叹也不能太过赞叹，啊，要刚好，啊，适当的赞叹，但是也不要吝于赞叹，也不要太吝啬在赞叹上，啊，那需要鼓励的时候就要需要，啊，力行同事啊，就是跟他在一块，啊，然后教导陪伴的众生。啊，那让他做，跟他一起做有意义的事情，啊，这个呢是非常不容易的。啊，那么富罗那弥多罗尼子不是只有在一世哈，啊，还有他过去生也是这样。过去生我们等一下来谈，我们先来谈这里哈，这个四摄法。因为这地方讲到哈。富罗那弥多罗尼子，他在四众四教立喜，又能跟这些声闻弟子下根的声闻弟子，大劳役同犯恨者，跟他在一块，哈。我昨天呢在讲这个南山律在家备谈，讲到一份资料非常不错，如果大家愿意的话，现在可以记下来，哈，我念给大家听，哈，就是说你要跟大家做成好朋友。善亲友，就是好的亲友啊，善知识的善哈，亲人的亲，朋友的友，善亲友。好，那他要具备七个条件，才称为善亲友。好，具备七个条件。那么律中呢，就是这是佛陀他在律典当中有讲到，有七个法，他才会称为彼此之间是善亲友。啊，也称为亲厚，亲人亲厚是，宽厚的厚，啊，亲厚，对别人啊要待如亲人，也要宽厚，要具备七种，啊，七个法，他才能够称为亲厚。第一个呢是什么啊？就是难做能做，就是很难做的，做工作的做，做事情的做。很难做，我却能够去做。难做能做，啊，就是
这是第一个难做能做，第二个难与能与，啊，就是很难给予的，很难布施的给他的，很珍贵的，很难给出去的，我却还能给出去，啊，就难与，与就是给予的与，难与能够与，很难与又能够与，给难与能与，这是第二个啊。第三，难忍能忍，忍耐啊，互相忍耐，包容的意思，互相包容，啊，就是这个彼此都难免有缺点，啊，那么我们就是能够很难对方的很多缺点，有些缺点很难忍耐，而又能够忍耐，啊，要达到这样啊。第四，密室相告，密室相告就是秘密的事情。好，那也会互相的，他会告诉他，互相告诉，啊，倾诉心中的话，啊，告诉他心中的话，啊，这是密室相告，第四个啊，密室相告。第五个，互相复偿，互相啊，就是彼此互相的互相，复偿就是复就是复偿这个罪的那个复偿啊，好，复偿啊，藏是藏起来藏，复是盖复盖起来的那个复哈，啊，这个复偿，互相复偿就是互相保护对方，不要把对方的缺点去跟人家一直讲，啊，就是互相保护的意思，啊，互相复偿，啊，就是引恶扬善。好，好朋友之间要懂得互相要引恶扬善，因为人不是圣人，所以朋友之间如果要称为到好的善亲友，他要具备了能够对跟对方要引恶扬善。好，然后第六个，遭苦不舍，遇遭就是遭遇到苦啊苦难，好，能够不舍弃对方，遭苦不舍，遭遇到苦难不舍弃对方，就是人都有他运势低的时候，当别人他运势很低，啊，我们呢也不舍弃他，啊，不舍弃他，啊，这个比如说生病啊，啊，重病，或是他事业垮了，啊，或是他很多因缘啊，就是正好是在最低落的时候，我们也不要舍弃他，好，啊。第七。贫贱不轻，啊，就是不要嫌弃他是贫贱的，啊，我们不要去轻视，啊，对方的出身，啊，他的背景，啊，这七个，啊，第一个难做能做，第二个难与能与，第三个难忍能忍，第四个密室相告，第五个互相复偿，第六个遭苦不舍，第七个贫贱不轻。就是说这七个都具备了，那才称得上是善的亲友，亲人或是朋友，善亲友啊。那刚刚我有前面有几条没有用心讲啊，没有讲清楚，就是难做能做，难做能做就是当对方需要的时候，有些事情的帮忙是有点困难啊，很难帮的，你又能够担当去帮他这个忙，啊，难做能做，啊，很难做的你又能够去做，啊，比如说重病的时候啊，当一个人重病的时候，万一他大小便都没有办法，你还要帮他清理，那这是不是也是难做能做啊？好，啊，像类似像这样，啊，这个也包括了遭苦不舍。对方苦难的时候啊，你怎么样子拉拔他，啊，鼓励他，安慰他，啊，难忍能忍，难忍能忍哈，就是大家都不是圣人，彼此都有缺点，所以呢，啊，对方的缺点，那就要懂得包容，好，所以以前我讲说啊，两个人要变成好朋友哈，第一个最大条件就是。懂得包容对方的缺点，那个才开始算是朋友，才开始可以称上朋友了。如果这个
如果这一点都还没做到，就称不上朋友了。好，然后呢，密室相告，这个密室相告要看人哈，不要碰到每个人都是心中的话都讲，这个也你也要看看人呐，啊，看人讲话，因为有一些人的心哈，他也比较复杂啊，那你也不适合什么话都讲，这样你会造成很多生活上的困扰。好，那你要应对进退，应对进退，好，要大家熟悉到。啊，觉得哎，这个人不错，人不错，好人，啊，那也不会跟你到处，好像就是会，啊，背后会互相的那种，啊，那种伤害，啊，那这样子才能够谈到，啊，这个就是这些七法哈，啊，至少要具备到某些程度，啊，才能够谈一点心里话，因为有些时候哈，啊，人呢，人是要懂得讲话。懂得跟人相处，这个佛不是佛这样讲而已哦，啊，孔子也是这样讲，孔子啊，啊，他也是这样讲，啊，那互相复偿，这个互相复偿哈，就是别人过对方有什么缺失、过失、做错了，要当面跟他讨论，不要私下跟别人传说。好，这个是很重要。好，就是对方有什么过失，啊，有什么不好的，像我们大部分人的做法都是，啊，怕得罪他，所以当面不敢跟他讲啊，但是背后却跟人家讨论来讨论去的，啊，这样子其实是非常损阴德的。啊，那么我们呢，正人君子他本身他就要做到，反倒是要当面跟他讨论。诚心跟他相告，可是呢，背后反倒要互相复偿，引恶扬善，背后啊，啊，在别人面前反倒要多啊引他对方的恶，扬对方的善，好，这个是讲善亲友，好的亲友啊，他是这样，好，然后最后贫贱不轻，我们不会去轻视他的贫贱，啊，这个在这一点呢。跟这一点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，就是我们跟人家相处，不要因为他对我们有用而跟他相处，啊，这个一定要有这个观念，啊，就算他们对我们会等于是可能会损到我们的时间啊、精力啊，哈，但对我们不见得未来的事业有用，可是我们还是啊跟他用心的去相处，啊，就是这个呢啊很重要。那要具备的这些呢，才称为亲厚，才称为啊善亲友。啊，那如果我们要真的想要在解脱生死上啊往前走，其实这是基本的。啊，这个是基本，因为如果我们对人哈，都做不到这样的话哈，那这样子。这个人都还没有做好，就根本没办法谈这个成佛了，好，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基本啊，要先啊用心的去啊来给它圆满，啊，可是呢，不见得每个人这七件事情，几乎大部分的人啊，他七件事情都不见得能够都圆满，啊，但是呢，我们还是跟人家做朋友，可是呢，如果说要做到很深的。非常亲厚的朋友，那么就要要具备这七个，啊，才会啊称为这个是非常深的亲厚的朋友。好，这个在为什么会提到这个哈？南山律斋戒变览是因为提到这个偷盗的问题，盗，偷盗，因为盗哈，里面有一种状况是不犯，比如说你现在哈，平常你这样子，比如说你现在桌上别人的笔呀，啊。啊，或者是别人的啊什么东西，你临时哈，啊，给他拿走，好，啊，临时是别人的笔啊，你临时拿走，然后这个有一种状况哈，啊，有一种状况不算偷盗，就是彼此是亲厚到这种程度，这种行为他并没有判为通盗偷盗，没有判为偷盗，
要好朋友要好到这样，他没有盼回头道。好，这个是一个很关键。那再来呢是暂时戒，但是暂时戒哈，这个也暂时戒这个标准要很高，啊，要很高，啊，应该只是说在你面前稍微暂时这样戒一下哈，这样子还说得过去。可是如果说是拿走了，啊，那用了很久再还给你，那个笔就已经写完一半了，这样还是算偷盗了，有损到别人就算偷盗了。互相有损别人的东西就算偷盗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下面啊。所以我们要向富罗那弥多罗尼子哈，生生世世啊，然后今生今世这样子，去跟众生四摄法劳役同犯人者，啊，那就要具备这样子的一个德恨。好。下面经文，汝等勿畏，富罗那但能护持助行我法，亦于过去90亿诸佛所护持助行佛之正法，于彼说法人中亦最第一。就是富罗那弥多罗尼子，他呢，除了今生助这个释迦牟尼佛的法以外，他在过去90亿诸佛所也护持住先佛的正法，啊，90亿诸佛所，而且又在这些佛前面说法人中亦最第一。啊，你看在90亿诸佛之前呢，说法又都第一，啊，那这不是大菩萨，那他不可能是下根声闻呐，啊，所以他是示现的，他是示现下根期的声闻弟子。跟这些500罗汉，跟这些1200罗汉在一块，好，然后呢，啊，四教利息，劳役同犯恨者，跟他们在一块，慢慢的引导他们走向这个大圣，好，所以这个才是大菩萨，啊，生生世世这样示现，啊，来帮助这些，这些修行人。好，我们看下面，于诸佛所说空法明了通达，这个所说空法明了通达，这个包括了人无我跟法无我，圆证二空，啊，就是他能够证到两个空，一个是啊法空啊以及人空法空，好，啊，就人无我法无我啊，一定要达到，他就。这个因为诸佛一定宣说佛法，一定是宣说这个。那么罗汉呢，他是先证人我，啊，自己先解脱。可是呢，他对于尘沙或无明或还未断，啊，那在未来啊，要慢慢断，就要从法无我当中，啊，去越来越明了通达之后，就越来越断掉这些尘沙或跟无明或。好，我们翻过来看经文，啊，得四无碍智，常能审谛清净说法，无有疑惑。就是富罗那，他在过去90亿诸佛所说法都第一，他呢辩才无碍，又能清净说法。这个四无碍智呢，是哪四无碍呢？我们看旁边小字啊，他有提，一个是法无碍辩智，法本身。就是对于一切法相分别都没有错谬，啊，法无碍，义无碍辩智，对于诸法的义理，啊，他都啊没有障碍，啊，他都跟宣说都跟实相不相违背，啊，第三个慈无碍辩智，就是能够善用一切的语言文字来为众生讲说这个正法。善用所有的文字，善用所有的言辞来辩论，让所有的众生能够离苦得乐。以前我在这个高中的时候，好羡慕那个，因为那个都有那个辩论会嘛，高中大学都有开辩论会，都是辩论时事啊，
啊，社会一些主题啊，啊，世间的一些主题在那里辩论。我说哦，他们的口才真好，那黑的可以说成白的。那我那时候还奇怪，他们这个口才真的很不错，我的口才没有办法。啊，那假设这个口才哈一转啊，一转成为劝说众生离苦得乐的法的话，啊，那这个他就真的是功德无量，啊，真的功德无量。所以我们一定要能够善用自己的优点，善用自己的长处，啊，来利益众生，啊，来让大家能够走上这个解脱轮回、这个究竟的这个路。好，这个是持无碍辩智。再来，乐说无碍辩智，啊，就是这个思维，这个所有的这个法，啊，那这个他经常在有人的地方、有众生的地方，他永远乐说无碍，啊，永远是乐说无碍，啊，于一切法得自在，能够究竟无碍。那么这个四无碍辩智呢，这个是要大菩萨才有办法啊证得啊，这个不是一般的声闻他能够具备的啊，所以这一定是示现的大菩萨啊才有办法啊。下面啊，除了辩才无碍清净说法之外，佛罗那弥多罗尼子呢还有具足神通常修犯恨啊。我们看经文，具足菩萨神通之力，随其受命常修犯恨。啊，这个具足菩萨的神通啊，啊，那这个神通呢，这个神通我们就不用啊太多说，大家都知道。啊，随其受命常修犯恨。啊，那当然，这个富罗那弥多罗尼子哈，一定是修犯恨的。常修犯恨之人啊，身心哈，他寿命都会比较长，啊，犯恨啊，会让我们的寿命啊会比较长，然后呢，我们的这个智慧啊会比较清明。我们是指我们这个是现在讲的这个犯恨，经典上我现在讲的不是经典上这个犯恨哈。经典上这个犯恨是菩萨那个已经是完全清净的，我现在讲的是我们一般持五戒，啊，持五戒呢，如果你们愿意的话，也可以持这个八关斋戒的完全的犯恨，有时候的，好，可以经常以这样子的心哈，啊，来用心，啊，那种下这个因啊，八关斋戒种下因就是解脱。真的完，这个解脱之因是种得很扎实，啊，这个因是很扎实的，啊。八关斋戒，我父亲啊，就经常很用心，因为我父亲行动不便，啊，有一天呢，他就拿一张纸给我，拿一个小卡，小册子给我，上面写说在佛前自受八关斋戒。那么，因为他行动不便啊，不太可能常去法师那里受，所以呢，他就方便自己每天都在佛前前面自己念，啊，他问我可不可以，啊，我就跟他讲说，如果实在他行动不便，那么他这样子做，那也是等于是退而求其次，啊，那我也是跟他讲说，那就方便这么做，那我爸爸就很用心，啊，就非常用心，啊，这么做。所以这个因啊，就种得非常的好，啊，到他现在啊，现在这个前几天我去看我父亲啊，他现在体力越来越弱，啊，可是你问他说，啊，爸，你有没有在念佛？他给点头，啊，因为他照的这个氧气罩，照的氧气罩，啊，但是呢，他还是点头，有在念佛，啊，然后那个。就是要求生净土，有没有信心？点头，有信心。不容易呢，但照这个情况能这样，真的不容易。啊，真的不容易。
好，我们来看哈，所以现在大家一定要趁我们健康的时候哈，要赶快种很多善根福德。有一个人他问我说哈，师父，那可是我们这样子烦烦恼恼哈，那这样子最后是不是真的就能够到好的好的？万一临终的时候怎么样，我们又没有把握，随业流转，那这样子怎么办呢？那当然这也是危险啊，随业流转我们也不知道善业先现前还是恶业先现前。好，可是呢有一点倒是可以确定，佛陀在阿含经里面有提到，当你不断的种善根福德因缘，一直的不断的种，就好像大树往生的时候，这人家问佛陀的说，佛啊，那因为这个阿含经是讲四念处，好，他是讲二生声闻之法，那么人家就问说，那么我往生的时候我又还没有证悟，还没证果位，那我会怎么样？那么佛呢就跟他讲啊，他说如果你经常正念分明，在世的时候经常用心的啊去啊修福修慧，好，礼敬三宝，好，那你所种的善根福德的这些因缘，好，就好像一棵大树它往东边倒，你希望它往东边倒，那么它每天都是就是倒一点点倒一点点，那最后倒的时候一定是那个势力哈，它倒的那个力量一定是往东边去倒，是一样的意思啊，它不可能就往西边去倒。好，所以这个我们呢只要对自己现前的这种的这个善种子啊，要对得起我们念这个当下这个念头，都是保持着啊善种子。如果有恶的念头跑出来啊，就尽快的赶快把它拉回来，尽快拉回来。